大家好，当提到冷战，你们的脑海中会浮现出怎样的画面？是古巴导弹危机中剑拔弩张的核按钮，还是美苏太空竞赛中直冲云霄的火箭？今天我想带大家把目光投向地下，确切地说，是地下6米深的地方。我要聊的是冷战情报史上最富戏剧性也最具讽刺意味的一页。它是一场耗资巨大的隧道工程，也是一场螳螂捕蝉，黄雀在后的残酷游戏。这场游戏的代号叫做黄金行动 Operation Gold。 时间回到20世纪50年代初的柏林，那是冷战的最前线，间谍们在这座城市里犹如幽灵一般的穿梭。当时美国中央情报局遇到了一个大麻烦，苏联人为了保密，不再使用容易被无线电拦截的通信方式，而是改用深埋在地下的实体电缆。无线电信息可以从空中抓取，但在地下的电缆信息你该怎么听？中情局把目光投向了英国军情六处。军情六处曾在维也纳挖过一条小隧道，成功搞到了苏联的监听情报。于是英美两国一拍即合，决定在柏林干一票大的。中情局出钱出力挖洞，军情六处则提供最顶级的监听设备。目标锁定在东柏林的 Alt-Klinik， 那里埋着3条关键的苏联军事通信电缆，直接连通莫斯科和驻德苏军司令部。一场疯狂的地下工程就此拉开了帷幕。1954年，挖掘工作在极度机密中启动。为了掩人耳目，中情局在西柏林侧建立了一个半地下的仓库，对外宣称那是雷达观测站。但这个仓库的底下，工程兵们正在创造一个科学奇迹。让我们来看一组数据，感受一下当时的疯狂。隧道全长约450米，其中有整整300米是硬生生从地下延伸到了苏联占领区的地盘。地下6米，这不仅是为了避开地表探测，更是为了防止地上的巡逻队听见挖掘的声音。隧道内部安装了当时最先进的空调系统。为什么？因为里面有成千上百台的监听设备，这些设备运转会发热，如果热量传到了地面，导致东柏林冬天的积雪异常融化，隧道就会立即暴露。隧道里还有重型隔音门，连咳嗽的声音都被死死锁在地下。1955年5月，隧道完工，成功接通了电缆。中情局的情报官们戴上耳机，那一刻，莫斯科的红场仿佛就在他们耳边。而在接下来的1年里，这是属于中情局的狂欢。他们记录了惊人的4万小时电话通话，以及600万小时的电传打字机通信。每天都有成吨的录影带被运出隧道，送往华盛顿和伦敦进行破译。他们觉得自己掌握了苏联的心跳。然而，剧本的走向往往比小说还要离奇。1956年4月21日，柏林下了一场大雨。大雨过后，一队东德的电信工人来到了Alt-Klinik。他们声称，因为大雨导致电缆受损，需要进行地下维修。工人们挥舞着铁锹，挖着挖着，只听哐啷一声，他们偶然挖穿了地道的顶部。哎呀，真是不凑巧，美国人的绝密地道就这样被几个修电缆的工人意外发现了。苏联人立即抓住了这个天赐良机，他们没有暴跳如雷，反而非常好客地邀请了全世界的媒体记者组团来到东柏林，实地参观这条令人叹为观止的隧道。苏联的外交官在镜头前大声指责：看啊，这就是美国侵略扩张和卑鄙行径的铁证。在那段时间，美国政府在国际舆论上颜面尽失。中情局的官员只能苦笑地自嘲：我们的工程很完美，只是运气太差了。真的是运气不好吗？直到5年后的1961年，中情局才惊恐地得知一个残酷的真实：从隧道动工的第1天起，这就是一个对苏联单向透明的公开的秘密。这个惊天骗局的背后，站着一个被称为影子主角的男人——英国情报官员乔治·布莱克。布莱克的故事简直比好莱坞大片还要硬核。他并非天生的苏联间谍，他出生于荷兰，2战时期是反抗纳粹的英雄，后来逃亡英国，成为了军情六处的精英。但他的信仰
在朝鲜战争中发生了崩塌。1950年，作为外交官的布莱克在首尔被俘，在朝鲜的战俘营里，他目睹了美军对贫民区的无差别轰炸，并在狱中阅读了马克思的《资本论》。那一刻，他觉得西方阵营在道德上已经彻底破产，于是他做出了一个改变冷战情报史的决定。他主动联系克格勃，要为共产主义效力。1953年，他获释回到英国，被军情六处视为归来的英雄，并被委派往复制柏林的秘密行动。他的主要工作是招募苏联军官当间谍，而他每天下班后的工作就是把这些被招募者的名单原封不动地交给莫斯科。现在让我们回到黄金行动。在隧道还没开挖的1953年，美英两国在伦敦召开秘密会议筹划此事。布莱克就端坐在会议桌旁，一边喝着红茶，一边把整套隧道的图纸和坐标死死记在了脑子里，然后转身就交给了克格勃。这时候，苏联人面临一个艰难的决策：如果立即叫停隧道，布莱克这个极其珍贵的超级内线就会暴露。为了保护布莱克，苏联人做出了一个疯狂的决定：挖，让他们挖，不仅让他们挖，还要让他们听。苏联人忍痛让中情局监听了整整11个月。在这11个月里，苏联通过电缆发送的都是经过精心筛选的情报，有些是无关痛痒的杂音，有些是真实的部队调动，那是为了显得逼真，但绝不涉及核心机密。直到1956年，布莱克被调离了相关岗位，确认安全以后，苏联才安排了那场修电缆的大雨，完美的收了网。布莱克对西方情报网的破坏是毁灭性的，他泄露了大量西方间谍的名单，导致无数人命丧黄泉。1961年，他最终被俘，被判处42年监禁。当时英国的法律是每泄露一个名字判1年。你以为他的故事在监狱里就结束了吗？没有。1966年，在狱友的帮助下，他用一个绳梯翻过了伦敦监狱的高墙，躲在一辆露营车的底盘下，横跨欧洲，成功潜逃到了莫斯科，并在那里度过了余生。2020年，这位98岁的世纪间谍去世，普京亲自发唁电称赞他为卓越的专业人才。今天，如果你去到柏林，当年这片暗战的森林只剩下一块简单的纪念碑，而那条间谍隧道只剩下大约10米的残骸，静静地躺在柏林盟军博物馆里。尽管遭遇了背叛，历史学家们并不认为黄金行动彻底失败。它验证了间谍隧道的技术，也通过海量的基层通话让西方掌握了苏联底层的真实后勤情况。乔治·布莱格的故事给那个时代，也给今天的我们留下了一个残酷的启示：无论你的技术多么尖端，无论你拥有最雄厚的资金和最精密的仪器，只要核心圈里有一个人的心变了，整座看似坚不可摧的大厦就会在瞬间轰然倒塌。在隧道与电缆的背后，决定历史走向的永远是人心。谢谢大家，让我们下个星期五再见。